时小姐甲我注射吼，我拢会记得，伊收吼，你要收单互伊，讲叫我出10单位吼，啊，我就单拢甲认倒起来，我讲不是会记得。 注射的时间吼，差不多我准备了吼，头10分，要到10分钟，我就好食了的，嘿。我即马一日煮10啊，早晚拢煮10啊，买也买唔到啦。看一条顺10，看一条顺，看好清楚就好啊。注射差有2、3分就好啊，反正嘛免。 袂输网啊咧订的卖啦，一搭久也好啊。开始注射胰岛素了，医生会根据体重加高血糖的情形，定出一个开始的剂量，然后就来根据血糖结果来做调整。一般是需要经过10遍左右，甚至更加长的时间调整，才能达到稳定良好的控制。调整的过程加所需要的药剂剂量，每一人拢无同款，有可能是需要定定改变。 尽量将胰岛素的剂量记录落来，这边呢记唔到或者是未记正确的剂量。